呀，今天老热了啊，太阳老大了，紫外线嘎嘎的，看着了吗？这瓶盖都变紫了，整的我家老爷们可冤枉了呢啊！我其实是记差日子了，我老说我大姨妈本来要来的玩意儿，其实她没推迟，是我自己记差了，其实还得有1星期来呢。我也不知道咋的，我最近天天可烦躁了，整不好就给我家老爷们捋一顿啊，吓死我了啊！我以为老三要来了呢，我家老爷们给房后浇园子呢，我俩还没整饭呢，我喷点防晒啊，这防晒是50倍 PA3个加的。嘎哈一喷，你跟媳妇过日子是不是老屈挺了？张健呢？这都老娘们干的活，谁家老爷们天天在当院晃荡整点园子这点小活啥的呀？媳妇是不是有点冤枉你了？我说大姨妈推迟的，我寻思老三要来了呢，这不是那事儿啊！妈的，记差日子了，还有1星期呢。那也不是我作妖，这劲儿大，这回来的多少有点猛烈，没有办法，不赖我。劲儿大，一次整8个月，1个月是吧？那你能受了吗？整1个月呀？天哥就30。这脸上这俩大痘还没解决完呢，他妈来1个月不得给你憋疯了吗？都说我俩有夫妻相，我咋看着我俩有夫妻相吗？一说了有夫妻相也是揍嘴揍多了的事儿啊！你喷点防晒，这天多热啊！你瞅那胳膊晒的都俩色了，看着了吗？这就是喷防晒和不喷防晒的区别。这个防晒啊，它是360度除雾的，没有死角啊，你就直接这么一摁就完事儿，到身上几秒就成膜，然后就干了，都不用你管。不像早先那个防晒，然后你喷完的话还得给割手给它揉了，就给它抹均匀了那个颜色。这个喷身上颜色也特别自然。29块9拍1发2啊！现在有活动，直接给你发俩啊！而且它是全息的防晒喷雾啊，好用嘎嘎地啊！就这个时候开始必须喷防晒了啊！我这刚喷完脸，胳膊我还没来得及喷呢，一定要喷呢！张健，我怀疑你上辈子肯定是偷我钱了，这辈子给我赎罪来了，要我咋能摊上这么好的老爷们呢？一天啥也不让我干啊！看我这小影啊，这太阳老毒了，看这紫外线老足了，就这不晒黑跑了你了。这样防晒喷雾颜值也好看啊，我老稀罕了，妈的又来业务了。